菊花開，潤膚來，朱家建業立花堂，盛景銀锭曉精彩，添靛添財添富貴。善大大門良聲開，一兩銀锭要一財，良辰吉日一幸福，添靛添財要添福。善大招條事事放，祝五祝六祝街堂，年年日日平安福，發財富貴創新高。今日來到潤膚古道專業服務，還有得重情建議求籤之喜哦。今日我求個求籤之喜，恭喜恭喜！感謝感謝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順風順水順財神。好，一帆六路，二品有言，文采萬里，三進而出，紅紅火火。對，最好要順時。客家人就係客家菜哦，今日曉廚也相當忙碌當中哦。如果你要想知道正宗的客家菜哦，腌製出來真正的廚藝呢，食材的新鮮也相當重要哦。看到冇？你要紅紅火火的叫這下啊，一定生生猛猛，紅紅火火，生意興隆同時去，財源茂盛黑山歌，保唔也相當睇到。現場綠色擂台，綠綠太進，添靛添財添富貴。現代哦，係如果要結婚啊、求籤啊，愛做這些考日前啊，一訴求中籤哦，祝其順風順水順財神啊，記得來前期，福生也要照接哦。